你已经装满购物车，到了结账队伍的最前面，此时你又将面临另一个选择，你应该用哪种购物袋？如果你曾看到过塑料袋布满海洋的画面，那么塑料对环境有害似乎是显而易见的。纸袋或棉布手提袋无疑是更好的选择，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这3种材料中的每一种都有其独特的环境影响，这取决于其碳足迹、可重复利用和再循环潜力以及可降解性。所以，要完整了解这些购物袋，我们需要看看它们是如何被制造和使用，以及最终会流向何处。让我们从塑料开始。这种典型的又轻又薄的塑料袋是由高密度聚乙烯制成的，俗称 HDPE。生产这种材料需要从地下开采石油，并对其施以极高的温度。由此产生的聚合物树脂与其他附加成分如氧化钛和白垩一起被运到塑料袋制造厂，然后靠煤驱动的机器会将这些材料融化，再将其纺成一张张塑料，之后它们会被折叠成袋子。当一只塑料袋到达最终目的地时，它向大气排放了大约 1.6 公斤的二氧化碳。这与一辆汽车在行驶超过6公里后所产生的碳排放量相同。但是塑料袋替代品的碳足迹其实更大。纸是由木浆制成的，如果把树木从生态系统中移除的碳成本也计算在内的话，一只纸袋就可以产生大约 5.5 公斤的二氧化碳。相比之下，棉花种植是一个极其耗费能源与水的过程。每生产一只棉质手提包，大约会排放272公斤的二氧化碳。当我们比较碳足迹时，塑料袋对环境影响显然最小，但袋子对环境的影响也取决于它的使用方式。回收或者再次利用这些袋子，可以很大程度上减少对新袋子的需求，从而抵消它们对环境的破坏。想要量化这种抵消效果，我们可以用袋子的碳足迹除以它被重复使用的次数。举例来说，如果一只典型的纸袋被重复使用3次，那么它对环境的净影响就会小于一次性塑料袋。一只棉质手提袋的碳足迹可以同样被降低，前提它被重复使用131次的话。在这3种选择中，耐用的布质手提袋最有可能被重复使用。有证据表明，纸袋因易碎会很快被丢弃，以高密度聚乙烯为原料的塑料袋也有同样的问题。但即便这些塑料袋被做得结实耐用，但由于供应广泛，它们很容易被当成一次性物品。幸运的是，研究人员估计 40% 的高密度聚乙烯袋会被当成垃圾袋重复使用至少1次。回收这些塑料袋也可以抵消它们的碳足迹，但并不是每种材料都能被回收利用。许多国家缺乏有效回收塑料袋的基础设施。棉质手袋可能更难分解和处理，但由于它们经常会被重复使用很长一段时间，所以它们被扔入填埋场的可能性最小。当这些袋子不再被回收了，计算环境影响的第3个因素就开始发挥作用，即可降解性。由于高密度聚乙烯袋耐热且不能溶解，所以在被丢弃之后，它们仍会存留很久。被部分降解的塑料可以在生态系统中循环好几个世纪，相比之下，棉花在几个月内就会基本上被降解，纸袋在短短90天内就会被完全分解。那么你究竟该使用哪种材质的袋子呢？事实证明，最环保的袋子具有我们讨论过的几种材料的特点，它们像棉花一样结实且可重复使用，但是却由塑料制成，其碳足迹低于棉花或纸张。这些坚固的塑料袋由聚酯、乙烯基和其他硬塑料组成，而且已经在世界范围内使用。最重要的是，它们可以永久使用，这使它们成为了对于地球和日常购物的最佳选择。我们拥有能够拯救世界的工具和知识，但您接下来该怎么做呢？访问 ed.ted.com/earthschool 获取路线图和能够产生影响的具体行动。